说这边打招呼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，像什么？卡比丘，卡比丘，卡比丘是的啦。你是不是想唱歌了？你们今天卡比丘，卡比丘是嘎啦了吗？说这边打招呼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，像什么？卡比丘。你们今天哈比丘，哈比丘吃嘎啦了吗？接下来送给你们这一首。